这个开场白，我们来到了屏东的乡下，对，讲话有点累了。昨天11点多回到丰原的家里之后，然后上床根本睡不着，因为我平常时差跟作息非常的不 OK，于是就根本睡不着，一直到凌晨4点就被挖起来，然后往南来到屏东来扫墓。那因为很爱睡觉啊，所以没办法选择跟车，于是导航架完之后，我就扬长而去，跟我哥说了拜。那个真没办法，像那样跟着车，我真的会睡着。那路上很幸运的遇到了两台，那个真的超级神勇，都是大概都是这个数字在赔的，于是我们就吸了上去。啊，对，还蛮刺激的，至少我没有开到睡着，如果跟车真的是会很弄小，会睡着。啊，他现在挖扫完墓了，准备要前往小琉球。Peace，OK，啊，现在其他人都还在休息当中，奇怪，吃鸡什么都是精神最好的，我操，好吧，Let's go。OK，来到了东港的入口处，现在要找停车位，一共有3台车，那表弟跟田宽那一台还没来，我跟我大哥的已经先到了。现在又要在炎热的天气下晒太阳啊，好热啊！我想上车睡觉啊。以后绝对不能买这种车，这种车跑不快，真的有够难开的。虽然我没开过，不过一踩我就把它掰了，一踩就掰掰掰。OK，我们来到了停车场。那由于我们这次开车，所以车子就是要找地方停。那看到我车上也白白的点点，我不知道哪时候开出去的时候会泼到了油漆。到时候又要洗得非常的干，当然努力停车当中，非常的呛。Let's go party party all night！嗨，胖子，哎，一只马，耶！刚才多讲说要记了，是不是？哎，你有没有怀念这个地方？你先关。没有，没有怎么。你的口罩为什么颜色跟人家不一样？因为我怀念那艘船，我的口罩颜色。他呀，这是怀旧风哎，这是怀旧风，还是你在抽烟？你妈的，你在抽烟，白痴！下次你有需要拍什么吗？那个需要，对，有需要，有需要。Do you need？ 要。Yeah， I 开失误，要上车吗？不行，我帮你找一个，你要帮我找一个。好，那田关跟马英奇决定下一班船了，他要跟我们说拜拜了。这边距上次来，好像也没有隔很久，然后又要上船一次了。这次坐太夫三号，上次坐几号我也不知道。总而言之，又准备要登船了。这一次没有机车上船，有点可惜。人家把 DRG 带过去，炸一整路。这次的砸到不一样。之前是木板，我们来骑摩托车都用2片木板，然后不敢牵我们的扣子跟重机，差点就刷塞。然后现在比较先进一点哦。再次的出港了，那现在从东港的港口准备出发了。然后上一次田宽陪我在外面，上一次是因为台风之后那个浪非常之高，高到所有我们的船员大概是80%全部都快吐了。那今天的话风平浪静，所以没有浪，就看看海吧。一样，每一个人都特别想要捕捉不同的镜头。我们来到了东港的港，对不对？我们来到了小琉球的港口啦。OK，庆典人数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虽然我没有很白，但是我不想再黑下去了。有看到我出门的装备，每一个地方去每一个地方都会有不同的装备。像今天来到最南部的一个岛屿，那当然就是要穿一个最薄的，然后可以防晒的衣服。虽然说有没有抗 UV 我不知道，不过隔了一层，我觉得心理的作用好很多。哦哦，
好了，为什么摩托车不是在船前面呢？为什么？快融化了。哦，耶，哦，耶，国度，怎么样？哇，我的头顶好凉，好爽哦，舒服。啊，真的是 amazing。他的玩具掉了，他们的玩具掉了，他们是玻璃的啊，哈哈哈哈，今天的民宿到底是住哪里呢？看一下宝宝吧，啊要哭给大家看，好，可以给过。哇哇哇哇！来到了我的房间，哇哦，两大双人床，然后这就是双人房。映入眼帘的部分就是，我可以直接看海。哇，好吧，虽然说是不错看，不过少一点什么感觉，这个我也不会形容。然后今天我就睡这边啦。因为我装备比较多，所以通常我需要一个靠墙比较安心的地方，让我的装备可以休息休息。OK， 换了一套装备之后，准备要出门了。因为每次到民宿，我一定要先洗澡，不洗澡我没办法接受出门的感觉，因为身体非常油腻。就是今天一早四点就被挖起来，到现在我也还没睡过什么觉。真的很累很累。那现在屏东那边草木化有做传统的一个习俗，就是吃润饼，不过因为天气那时候太热，才九点多十点吃不太下去，于是我到现在还没进食，现在的话大概是两点多了吧。啊，不管怎么样，准备出发啦，准备来去吃饭一下。哦，好厉害啊。来电吗？好，准备来去吃饭啦，好饿啊。刚刚看了定位马英奇跟庭外已经到了像地中海的民宿了，真好，羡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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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过我觉得我这件也不错，所以晚上不要去串门子有点懒，还是我自己到去拍照就好。看到后面是什么吗？好漂亮的大海！哟，去给他啊！这种感觉，真是快跳下去的感觉，有没有？嘿嘿，看我带了一顶安全帽，好斯文。前面有警察。前面有警察，要戴安全帽。安全帽，戴安全帽，戴安全，戴安全帽，戴安全帽。摸龙皮，戴安全帽吧。对，要戴啊。要戴安全帽，戴安全帽才能下去。对啊。新建海龟就在沙滩上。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. 这是在小琉球第二天早上，我
睡到了现在是11点。好啦，大家已经吃完早餐，然后继续慵懒的睡着，或者会用觉。我的游泳票并没有很重要，重要的是就很贪婪啊，于是就不想动啊，于是啊吃完早餐就去睡觉啊。现在重点是昨天跟马英奇那边多干了一台摩托车，我想说天哪，有没有人这么好啊，多帮我买了一台，租了一台，就现在跟我说我们需要两台车，因为我们行李很多，干，原来是因为他们自己的问题，而不是说为了我多租一台摩托车 ，fuck。现在来到了社区面店，刚刚有一两个胖子，那刚才有一个胖子带着一只马，飘，很快就冲过去了，跟我说他们要带路，结果我们完全走不同条。好了，我们开了大多，没错，开了两大多，等等吃完就要去买免税烟。烟很重要，就是来这趟对我来讲最重要的东西，就是要去买到烟。好，还挑啊？马不吃草，马只吃草，马就吃草，马要吃草，马要吃草。是跟他讲的吗？跟他讲的吗？最后一站了，所以今天有没有考虑多住一天？你要考虑。看你，你都获得钥匙一把，这边有获得啊，他们还不不能。你可以获得钥匙两，你可以要的获得钥匙两。我一个是要提醒。还有两个人可以留在小月。不是啊，高利贷怎么办？哦对耶，你高利贷怎么拿出来？钥匙我都带一把出门。对啊，那我们还是去加一只火鸡肉饭吧。好了，我们其实不能多住一晚，再多住一晚整观众会崩溃。为什么？要PS丢我家，然后之后他本来是明天放假，不是吗？他自己也放假，他本来所以到底是谁要讲话？陈观众本来是礼拜一放假，陈观众本来礼拜一放假，然后最后他今天晚上还要再过来，然后之后我们就继续玩一下这样子，然后到隔天，对，结果呢他好死不死，他发现他主管跟他讲说你今天也放假，陈观众最后都已经崩溃了，他可以选择。回到以前骑车的样子啊，对啊，所以我刚才讲过你，我刚才讲过你就养精蓄锐，然后都骑车，然后晚上约朋友出去吃个饭，找杜梦龙吃个饭，然后说你今天有精神有力气的。他朋友只剩杜梦龙，还有一些奶很大的妹子。难怪你最近跟他没有，我不知道，关系不错。不明白的是陈冠中这个姐姐啊，对，怎么的？这一趴可以用好。可以啊，就是他的那个 IG 都会 po 一些那个他的同事、他的朋友啊，然后身材都很好。然后之后陈冠中，我跟陈冠中讲说，当那个泼友也是朋友嘛，对不对？当个什么？当个泼友。泼友。对。他的泼我翻译一下就叫。然后就纠结了，就不行啊，朋友不能这样啊，这样子，陈冠中就是这样子。你误会了一切。误会了。果冻是精华，不能人人都给。我原本以为他是为你的前员工，你对他多少有点了解这样。就果冻很精华、对啊。那 Seven 不是有卖个能量果冻吗？对，威德，就是我上次喝那能量果冻。对。然后陈冠中就推荐我喝，因为我说我早上想不想吃东西，但是我怕胃痛，他推荐我喝那个。对。然后我就说，喝这个会有什么？我的果冻嘛、更怕痛哎。它精华了。整个都进化了，整个都进化到他的量可以在电商里买。哇操！整个都讲，整个都讲这个话，我真是怕爆了。所以你喝了吗？对，我喝了，但是我喝的不是陈冠中的。超级。你有在边喝的时候讲的陈冠中？没有。他是那种应该是那种带酒型的，对不对？就是那个直接带。超进化，叫人怕爆，不行。十趴又不行了，天亮剩10%。我把手机拿下来，有差吗？走下来，不是，你就放个吊篮下来，店就出来，然后你就写张纸，他就会拿里面的东西给你，你钱放里面，他会找钱，就直接这样子。对，他不找你钱，因为这间的，因为白灯楼就是他们老板开的，黄色老板，对，黄色老板，所以他们老板说可以用吊篮的。对，有个特殊服务，但是要讲，你知道我人生最喝最醉的时候啊，我就坐在这个阳台，然后呢，那天晚上半夜那时候大概1点多，楼下有一个看起来像国高中生的妹妹，然后对着他的一个很小的妹妹。然后之后有朋友喝醉了，就在那个阳台上面，这样楼下，妹妹，你要不要上来喝酒，妹妹？就坐在那个阳台，就是这个阳台。你们好淫乱哦！好淫乱哦！你要录进去了，对不对？对。
就是那个阳台，这趴能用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就是那个阳台，看好了，这个阳台，这阳台是我人生喝醉醉的经验。之后呢，我们半夜呢就从那上面走下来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之后呢，这一群神经病都说我们去乱走，然后我们就走到快五鬼洞那边走不回来，然后打算叫人家救我们。所有人生喝醉醉的经验就那个阳台。好，可以给过，给一百分，一百分。现在来到中正路166号，然后这是一间冰店，因为天气很热，所以现在来吃个冰，等等就要上船回台中了。我现在好客满哦，哦，我进不来，被我的脚架卡住了。这只是什么鸡？咕咕鸡。哎，有只喵哎、欸，哎、欸，你最爱猫了。他是老板的。哦，对。我那我们的万八呢？万八吗？万八是渣，万八是垃圾，因为他名字叫错了，所以就是一路垃圾，一直垃圾。好，那我们要去坐哪里？我们去坐旁边。塞得下去吗？塞得下去啊？最近有飞下去的。但是你知道我们都想到你，知道吗？那下次是不是要来这里先？第一站先在这边玩水，是安全吧？你可以游到台湾吗？这里比较不安全。你游到台湾，我给你一千万。这边感觉一次比较深。你游到台湾，我给你一千万。你给我一千万，一千万。游到台湾。问题是你有没有一千万？我有。你有啊？没有，我没有，我分期付款给你。不行，我分期付款给你，我只有五百。一千万。我只有五百。他有一千万。还有五百万，很多哎，这是美金吗？我的紧绷的五百。不是啊，怎么突然变那么少？刚才讲好一千万，现在这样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先给你五百，你游过去之后。对。我尾款再给你五百，那你先给我五百啊。我们现在自己输掉五百红的。对啊，没有。对啊，你要先没有这回事啊。你要开始游，我才开始付啊，我才开始准备。没有啊，我要先看到钱了、啊，我怎么知道你会不会跳票？你要游到一半打电话给我、啊。你要知道我们是 RKD 最容易跳船的。你要游到一半打电话给我啊。像是马英奇啊也很会跳船的啊。公司啊，对不对？还有我也很会跳船啊，所以我们在每次在做这种赌注的时候，都要记得要先拿到嘛。对，要先拿。至少我现在怎样也要先多花一点，至少要花一点之后我们再跳船。我们 RKD 不是想好大家跳船？对啊。啊、哦，我带了一个胖子开着他的音乐，刚刚已经嗨完了，没有录到，好可惜哦。干嘛？看到帅你就不讲话是不是？哦，没有啦。等一下还要继续嗨下去啊。这一首现在先缓和一下。缓和一下是不是？现在缓和一首歌，然后等等就会继续嗨。等下继续嗨。对，好可怕。我突然后悔前关都在前座，好可怕，太吵了。下来叫过去。那音乐看完全不行，你知道吗？好可怕。我觉得我听的音乐都很优质啊。杜梦伦啊，绿色的车。第一，杜梦伦。梦伦哥，哦，梦伦帅啊，全身装备丹尼斯哥。哇哦。那还是什么、啊？反正也就是绿色的嘛，帽子跟那一样。就是、短短对啊。啊，我们家上屏东。不，我们已经在屏东了。我们只知道从东港再往另外一个地方前进而已。Go go go go！ 今天下半午的行程还非常的满，该怎么办呢？跑掉就对了。听说现在台中的天气非常的阴冷。我们刚从小琉球回来，现在还在南部，非常之炎热，炎热到我们冷气都要开非常的强，不好怕胖子会出油。哎、欸，马屌，马屌在装小，在打动物森友会啊？那我有点无聊，之后可以变这样。我干打三下就方向盘歪掉，就出来了，好害羞、哦。没有，对我妈就到了，不会再到了。我靠腰。我看飞台老 C 200吸了过去。你被老 B 吸过去了。老兵。我飞台新的 BMW 吸了过去。你要飞台新 B 超过去了。我发现现在我是单手在靠。哇，斜上角到了耶。哇，这是一个老 B 加新 B 的。听错了，去垦丁是不是？后面的。哎，后面的有人去垦丁是不是？后面不想讲话，马屌。马屌不想讲话，马屌表示关我。
关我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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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有中国镜头啊！啦啦啦啦啦！我们现在来到嘉义啦，准备去吃灰给吧，奔咕咕咕咕咕咕，往咕咕咕的地方前进。那现在什么都看不到，那是什么烂机器呀？咕咕咕，我刚才有锁门吗？咕咕咕，锁一下。哎，说锁就锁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嘉义嘛，就练嘞哦。哎，啊，为什么要两个嘟嘟榜？我三个都是嘟嘟榜，怎么会嘟啊？超会嘟，所以我才问你为什么要分成这样子。不是问我，我刚才完全没看到这个啊。我觉得每次我开车都好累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眼睛就是一个没有很好的人，所以常常都遇到不该认识的人。他跟我一样，晚上开车真的。不，你错了，你是投资眼光精准，我是投资每次失利，不管是人事物，全部都错。但我每次只要嘎到你就好，就会失败。而且我只要每次嘎到马英奇，我就会出事情。哎，对呢，这么说没有毛病。毛病，例如，对，你要去俱乐部了吗？要聚会了吗？聚会，什么聚会？讲啊，什么聚会？就你有两张票啊。我有两张票。对啊。哦，没有，我骑的，不好意思，我是骑红牌的，不好，我骑黄牌的，不好，你骑啊？对呢，你走那么快干嘛？又没录到你。不一样，不好意思。紧张什么？我们现在要边讲废话边到那边了。我只是录声音不一样。哦，你不行啊，你要讲大声音，不然录不到啊。我没有，我是骑黄牌的哦，不是哦，不是哦，你骑黄牌的哦，我是 R3，不是 R15，不是酷龙哦，对哦，我觉得哈、哦，我这是带了两个路痴啊，连我自己就三个路痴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我们刚才在高雄那边迷路了好一阵子，一直上不了交流道，然后那个就算了，我还想起之前跟田冠去台北的时候。我们绕台北桥不知道绕了几回，三回来来回回也是找不到路，最后就不爽，我们于是就丢路边去搭计程车。不是啊，那不是啊，那些没听过，老板讲生意很好，要不要试试看？我这人最配合了，不要。哦，不要吗？没有，开玩笑，随便啦。对啊，生意不是没差啦。反正我这是来吃饭的而已。吃饭啊？没有请排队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直接先试试看。田宽表示要吃这一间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，好，介绍一下对面叫什么？阿罗塞，阿罗塞，阿罗塞，会给大本，会给，好，下一趴就准备要吃饭。阿罗斯，我就想象你很有名的。在高速公路上面，一辆赛车也开了100-150。嘉义肌肉饭中最喜欢的。我两个队友答应我爸妈说会好好盯着我，不要踩快车，结果。睡死了，我好好盯着你，我用心在盯，我用心在盯，没有啊，我总觉得怎么那么快，没有，我是放任你发挥，我怕我的眼睛睁开的时候我没办法放任你发挥，所以我只好把眼睛关上。你怕太紧张了，好，这样我懂了，我都放任你发挥。我今天回去跟我妈说，今天比较慢一点，今天开150，前天开了200，比较慢，今天开250，好聪明哦，250比较慢啊，对，哦，数学定义我又颠覆了一次，准备要来买单了，准备要买单了，待会就会有很厉害的事情要发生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有些牛肉蛋碎，有些包扁豆会杀，有些牛肉蛋没有加菜，就跟蛋糕不一样。还是牛肉蛋碎。哦，啊，四十五块二啊，四十五块，哎，王三哥，随便，好。